在寒风的怂恿下，地魔老鬼带领魔岩谷众人强闯迦南学院，不仅欲夺菩提化体弦，更要萧炎性命。萧一仙为助萧炎逼退地魔老鬼，不顾自身安危，再次解开恶难毒体，可仍不是地魔老鬼的对手。危急关头，萧炎借用药老留下的虎灵冷火，凝聚出3色的佛怒火莲，而这似乎仍无法对地魔老鬼构成致命打击。想置我于死地，那我就算是拼得一死，也要拿你来垫背。这小子的力量居然足以对我形成威胁，看来不能再拖了。想过去，就先打败我。自寻死路。谁生谁死，由不得你说了算。萧一仙，找死！萧一仙，萧炎，不能停，不然我们连最后一点机会都没有了。若3色佛怒火莲未能将他击杀，现任或许就会出现最坏的局面。所以这一击必须致命。冥顽不灵！千幻玄冰色！现在轮到你了。自寻死路，那便成全你吧。这个火莲威力怎么会如此之大？今日若不杀此子，
恐怕之后再无机会。萧一仙，辛苦了，这里交给我吧。这化生火虽不是真正的异火，可正因有它催化，才能造出威力这般恐怖的毁灭火莲。这小子力量竟是如此恐怖，老夫现在就离去。晚了，既然来了，就不用再离开了。血寒启动！赢了吗？地魔老鬼被炸成灰了吧？以我目前的实力，强行融合出这毁灭火莲，确实付出了不小的代价。萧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这是失控了吗？不好！所有学员、长老速退！糟了，消耗太大，已经难以控制火焰。学院恐怕要被毁灭。若它彻底爆发，恐怕整个内院都将不复存在，绝不能让这样的事发生。你们快走！子言，别过去！萧炎，你还冲上去干什么？再不走就来不及了！毁灭火莲是我所造，就算付出再大的代价，我也要控制住它，别让它伤及无辜。给我回去！萧炎，萧炎，你今日必死！绝不能让火莲爆发！年轻人，停下来！两位，火莲就要爆发了，你们赶紧离开！这二人究竟是何方高人？这两位总算肯出手了。大长老，他们是
迦南学院的守护者。不过，他们只会在学院面临生死存亡之际出手。守护者。头足撕裂空间，驱逐火莲，好生厉害！这等逆天力量，恐怕连地魔老鬼都难以相提并论。我的好师弟，今日算你走运，待我重整力量，再回来找你。结束了吗？还好，内院没事。萧炎，快觉醒！萧炎，我没事，就是脱力了。跟我来。千老、白老，今日多谢两位出手，不然这内院恐怕就不复存在了。苏谦小子，你这大长老可当得不称职啊！若内院真遭此大劫，你死上10次都难以赔罪。这两位是千老、白老，他们当年也是迦南学院的大长老，如今退休了，正在享清福。学生萧炎见过千老、白老，今日之事因我所致，若要怪罪，我萧炎一人承担，与苏谦大长老无关。你是当年那个掌控青莲地心火的少年？啊！倒是没想到，内院连藏经阁守卫都这般厉害。我记得，当年你只是一个小小的大斗师吧？短短几年时间，便到了这个层次。迦南学院总算出了一个不错的学生。若是芒天尺那老家伙知道了，只怕又要得意一番。你体内似乎不止一种异火，能将几种异火安稳地融于体内，这功法堪称举世无双。小子，日后外出历练，可得多加小心。小子受教了。没想到这么多年后，居然还能遇见一名恶难毒体的拥有者，真是令人意外。唉，不过可惜，每一任恶难毒体的拥有者都是差不多的结局。两位不要一出来就吓唬人。今日还好有萧炎出面，不然以那地魔老鬼的实力，不知道会有什么样的局面。行了，也没说要拿他问罪。地魔老鬼是吧？没想到今日居然还能再见。这老鬼竟然还活着！排列千木，没想到你们两个老家伙竟然还没死。你这老鬼都还活着，我们怎可能死？千老、白老，不能放过这个老家伙。这些年，我们迦南学院不少学员都被魔岩谷所害。今日若放他离去，日后定是大患。
他们真要下手，恐怕今日得命丧于此。他要逃，拦住他！千老白老，千万别让那老家伙逃掉。不要心急，这老鬼逃不掉的。这次由你出手吧。还是老一套空间血遁，这么多年了，这个七星斗宗毫无长进。今日便由我来了结以前的恩怨。这便是斗尊的实力吗？哼，斗尊？你倒是高看我们这两个老家伙了。我们只是略懂空间之力罢了，与真正的斗尊比起来，还差得远呢。这样都还不能称为斗尊强者？我与老柏顶多算9星斗宗吧，虽说与斗尊只有1星之差，但就这一线之隔，耗费了我2人数10年之力，依旧未能成功突破。里面竟没有丝毫灵魂痕迹。白老，能把地魔老鬼的尸体交给我吗？二老，苏谦想请2位帮个忙。这小家伙中了剧毒，需要斗尊强者才能彻底驱除。不知二老能否联手为其驱毒？居然需要斗尊强者才能化解。小子，你过来让我看看。这东西号称魔毒斑，是一位斗宗强者凝其毕生斗气所向，剧毒无比，非斗尊强者难以驱除。居然能让一名斗宗强者耗尽毕生斗气来对你下毒，真给你小家伙面子。毁灭火莲虽然威力巨大，但我尚未掌握成熟。虽然能做保命底牌，但风险也太大了。出发前，要尽可能以最快最稳妥的方式提升实力，日后行走中州才更稳妥。就先从6合游身尺开始吧。这是卷轴制造者的灵魂印记。不愧是地阶中级斗技，竟然还残存有卷轴制造者的灵魂印记。无论是提升整体实力，还是修炼6合游身尺，都需要火属性能量极为精纯的地方。内院的天焚炼气塔正合适。此物乃聚火壶，只要将一丝陨落心炎本源注入其中，再以斗气将其激活，便可源源不断地产生心火。太好了，那等我入塔后，分一缕心炎本源注入里面。萧炎，分化陨落心炎本源，势必会对你产生不小的伤害，此事你可要考虑清楚。大长老，这陨落心炎本就是内院所有，我将之收服，已经给学院造成了巨大的损失。重燃天焚炼气塔，
萧炎义不容辞。少了陨落心炎这个修炼利器，天坟炼气塔也不如从前热闹了。大长老放心，我会尽全力为天坟炼气塔制造一个永不枯竭的心炎。尽力便好。老夫啊，更担心你此次的修炼。岩浆世界，并不像你想象中那般平静。这修炼之事要量力而为，切不可操之过急。萧炎谨记，不会鲁莽行事。那就好，走，随老夫去炼气塔最底层。光这里的火属性能量便如此炽热，更别提那岩浆世界中是何等恐怖。你确定要在那里修炼吗？大长老放心便是，我有异火护体，寻常火焰不足为惧。况且我所需要的，正是这股炽热的火属性能量。你这小子还真是怪物。果然来对了地方，这里的火属性能量还是一如既往的浓郁。想必修炼一段时间后，我的实力定能精进不少。既然你有自信在这里修炼，那老夫便不阻拦了。若是出了什么意外，便发信号，老夫会下来救你。小子记住了。进去吧。怎么会莫名有一种被召唤的感觉？难道这下面真有什么东西与我有所联系？这片岩浆世界，倒还是跟我上次离开前一样。臭小子，我的灵魂力量太虚弱，快维持不住这个能量罩了。等我好好睡一觉，恢复了再说。果然还是一如既往的不靠谱。这老头估计要睡不少时间。这里火属性能量充沛，正好适合修炼5轮离火法。萧炎在下面待了这么久时间，会不会遇到什么麻烦事了？以三弟如今的实力，应该不会有事。反而是那寒风，到处拉拢黑角域各路强者，准备结盟进犯学院。也不知三弟能否赶在开战前出来。不能再耗下去了。
弹药。哎呀，刚才那招还挺不错，颇有老夫当年3分的威力。走吧，蜥蜴人越来越多了。这老头估计早就醒了，躲在一旁看好戏呢。六合游神池已有小车，无论离火法也已凝练出狼形。你小子终于舍得出来了。大长老今日怎有空来这下面？还以为你遇见什么麻烦事了呢。啊？你又突破了6星斗皇了。你小子，我当年在斗皇级别时，最快的一次晋级也花费了1年左右的时间呢。大长老，看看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陨落心炎本源，你怎么将本源注入其中了？知不知道这样会让你止步不前？你这样还怎么跟魂殿斗？大长老放心，这虽是陨落心炎，但不是我体内那朵，不然的话，威能怎会如此之弱？确实如此。你意思是，你又找到了一份陨落心炎？这是我在岩浆世界中找到的。虽然处于幼生期，但依然能够令得天分炼气塔发挥作用，并且从小开始供养，长大后也不会对内院有任何排斥。换句话说，天分炼气塔或许可以永久开启了。辛苦了，你取走了一个野性难驯的成熟异火，却还了内院一个听话的幼生体异火，这之间便算是彻底了清了。这下总算能够安心了。这是天分炼气塔又能产生心火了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是啊，终于好了。